影片开始前记得帮我按个赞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首先带你们到签到板来领奖励咯。第一天可以领到这一个新年的贺词哦，这个动作非常的可爱哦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祝福你们新的一年事事顺利咯。接下来在信箱里面可以领到这个特别的点心，然后还有一个抽奖是眼罩的箱子，我竟然抽到了钻石了，我抽到了蓝色钻石哦，分享一下欧系给你们啦。再来第二天可以领到一个宝石的宝箱，可以领到宝石15颗哦。然后信箱里面呢还可以再领到一个新币的箱子，可以抽到413元的新币。在第三间可以领到这个雪花的诱饵哦，然后信箱也有宝石的宝箱，可以抽到30颗宝石，我这次抽到30颗哦，还蛮多的，那你们可以分享一下你们抽到几颗，然后还可以领到王冠的点数100点。那第四天就是抽奖券，然后第五天呢可以领到这个很可爱的青龙舞狮尾。这一次的签到板，第一天可以领到新年贺词，第二天可以领到一个宝石的宝箱，第三天可以领到雪花的诱饵，第四天是风格抽奖券，第五天是青龙舞狮尾，第六天是宠物营养剂，第七天是宝石的宝箱，第八天是特别点心，第九天是青龙舞狮头，第十天是红包哦，应该是可以抽奖吧。第十一天也是风格抽奖券，第十二天可以领到宝石30颗哦，大家一定要记得上线来领取咯。接下来来分享这次季卡啦，首先来领取这颗蛋蛋，有一颗星际蛋可以领下来，再来是官方给我的200颗钻石，王冠点数3000点，然后还有这个会动的大头贴的图示，然后还有个新币的宝箱可以领，我抽到了555的新币，还有橘色的铲子。接下来就来开箱这次季卡啦，这次新的季卡是东方守护者青龙，首先来开箱一般的箱子给你们看啦，可以领到新币24元，还有一个三明治，再来第二个箱子可以领到新币13元，还有一个洗脸台，再来第三个高级箱子，我们可以领到新币51元，还有天蓝色的气球，还有一个灰色的长椅，是两人坐的哦。下一个高级的箱子，我们可以领到新币60元，还有一个烹饪台，还有一个花盆。再来一个高级的箱子，可以领到新币130元，还有一个蔬菜沙拉，还有草坪的魔方，还有天然魔方。这次季卡第一个就是这把大刀啦，该不会是捕虫网吧，后面再分享给你们看咯。再来就是头发，深蓝色的头发，再来就是白色的绒角，再来就是守护者的眼睛，是黄色的，再来是整套蓝色的青龙制服，还有青龙的鞋子，然后是山水画的屏风，看起来还蛮美的哦。再来是青蓝山茶宫门，不知道实际大小有多大，后面分享给你们看。再来是山茶的盆栽，也是蓝色的。再来是守护如意宝珠，不知道会不会发光。最后一个就是熊熊啦，青龙小熊。接下来把衣服先穿起来，让你们看一下咯。那这是小个子的体型，这是中个子的体型，这是长腿的，
这是胖胖身材的体型，让你们参考咯。那这把大刀它居然是挖矿的，不是捕虫网。在挥的时候会有三角形的特效，怎么看起来有点像是色纸飘来飘去的感觉。左右跑跑，让你们看一下特效咯。我以为会是光芒，居然是色纸的特效。那这个头贴呢，我以为不会动，因为等的时间有点久，后来它才动了，让你们参考咯。我觉得等待的时间有点太长了。接下来展示这次的季卡的东西给你们看啦。这个如意宝珠呢，它是一个灯，结果它是一个灯，不过还蛮美的哦，会发光，旁边会有光芒，然后是透明的。然后熊熊呢，靠近的时候一样也是会飘落色纸。那这个建筑物呢，大小大概是这个样子。那这个屏风呢，还蛮好看，蛮美的，但是我觉得就是少了一个的感觉，应该要两个放在一起会比较好看一点。那这次季卡就分享到这里，给你们参考啦。接下来再来跟人分享这次过年风格的新礼包，是这个幸运的龙少女礼包。女生款里面有幸运的龙角，还有龙少女的发型，还有红色的眼睛，还有红色的吊带裙跟红色的幸运龙鞋。那男生款的呢，也是有一个幸运龙角，然后他的头发是黑色的，前面还有出红色的，还蛮特别的。然后还有红色的眼睛，跟一整套红色衣服加长裤子，黑色的，还有红色的幸运龙鞋咯。本次开箱由医生所提供的哦，接下来就来分享给你们看啦。首先来看看他的新币宝箱抽到的是多少呢？他抽到的是777的新币哦。接下来请医生穿起来让你们看一下啦。这是小宝宝的体型，这是中宝宝的体型，这是长腿宝宝，这是胖宝宝，分享给你们参考啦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咯，喜欢请帮我按赞跟订阅，下次再见咯，大家拜拜。